先生，垃圾请不要乱扔。多管闲事，海滩里一家开的。这些人真没素质。算我看走眼，误会好人了。比比谁，水刀打得远。我打不过你。住手！能不能有点公德心？臭鱼，拿命来！少爷，你们肆意破坏环境，会遭报应的。走你！再敢上来，我拿你做刺身！刚才跑掉的鱼，你们得赔我，一共10亿。凭什么？凭这鱼我养的。或者。